故乡在我的背后，我却不能转身，只能不停地行走，面向前方。前方是不是有大海？大海那边是不是春暖花开？就算前面是风雨飘摇，我只能向前迎着风雨，因为故乡在我的身后，我不能退却，也不能回头。斜阳染尽了相思，如雪是我流淌的乡愁，我把相思摇曳明月，对故乡一声轻柔的问候。在远方，在远方，我的思念像月光，向着故乡的方向流淌。笑脸冷月无言一刻愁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